要不要紧啊？要赶快啊！赶我睡不着呢，三天三夜。哎呦，今天熬咖喱。哦，钓鱼啊！呜，三哥，钓鱼啊！快快快快！三三宝，人有准备哦，阿丽嘞。坐了坐了坐了，起来起来起来！哦，起来哦！威尔森救鱼法。Oh my god！ 耶！乘风破浪，征服四海。不论是晴空万里，还是滔天大浪，不是大意不下竿，没有断线不回航。今天就和我沈老爷一起前往全台湾隐藏最多惊世巨怪的魔兽战场，挑战黑暗海域礁岩洞穴中的奇脸妖怪鱼。最近钓界有个消息传出，位在小琉球的白鳍大军最近呢各个伺机而出，个性凶猛贪吃，而且呢力大无穷。为了征服这边南海域底下的白鳍大军，来我打算前往小琉球一探究竟，也顺便呢将我们任务中的奇脸妖怪鱼给他收到擒来，创造南台湾海域的新纪录。又回来到我们这个小琉球了。哦，这个地方我上次来过，阿家吼海里足济足高的。哟，你那边我怎么在用奇鱼？那是香王养殖的。还是讲我那到底的阿翔到今晚他回来，不要紧，阿我就先来掏钓，先暖身一下。大鱼我来了。这组水球真饵钓法是之前我来小琉球这些矶钓高手们呢推荐给我的必杀秘技哦。有了这组神速无敌大水球，再加上这门掠食性鱼类最爱的必杀饵水针，我看后这只小琉球海域的大鱼应该是逃不出我的手掌心的。哎，不看沈哥。哎，沈哥干哪里去嘞？钓，干哪里去嘞？对对对对对对对。我要钓。住手住手！来来来！哦！钓钓钓钓！这是啥物鱼？钓钓！还不钓钓？捞我捞我！恐怖呢！我这次来到小琉球，不知道碰上了什么怪物，吃了大莫杀。看来这下子我得拿出实力，好好跟他奋斗一下啦！是啥是啥，沈哥！这什么东东啊？我第一搞到地球了，哪当？大妹，大妹，走！真正。后面进来，出手！到这边，到这边，这边那边装没有了，到这边，到这边。这下子耍什么？再见，再见！撞点，撞点哦！小戴，来来来，我快，扭点，扭点！让开啊！这个高贵的家伙还真的打算和我拼输拼赢呢！哈哈，你个花蛮的，到现在不但左右乱冲，还一直给我出现。呵，今天你都被和你喝苦啊！来来来，快点，快点！哇，哇！不够大了呀！哦，你摸到了！啊！没有想到我又在小琉球遇到我的老朋友小海狸啦 ！Ranky 啊，你别小看这两三斤的小海狸哦，他们的拉力可是不输给白毛大军的呢。哎呦，厉害了！不是啊，恁家鱼也太胖掉了，你当当，看你那个线条，再给你加落去。哦，我拽的呢这。虽然说能够站到这位小海里也算是蛮 lucky 的啦，但是我们这次的终极任务就是要找出魔兽级的奇脸妖怪鱼。我看这条迷你海狸哈，我们还是赶快给它放生，让它好好长大才是。哇呢，憨憨来咱小琉球一抓抱着偌大迄种希望甲信心呢。阿虽然讲今摆救起来吼，有过那个赛事，但是以阮节目来讲吼，阿无达到要求了。嘿啦，阿唔过你今仔来季节无同款。阿是哦，鱼啊拢收去外海啊。对对对。Oh my god！ 阿那边安怎？我有一个亲戚也去开山钓。伊可能较知影在有看。不要吼，哇，那太好了啊！早讲嘛。我找你去找。好，没问题，没问题。好 ，OK OK。
在寻找这个海产达人的路程之中，我和阿翔呢又回到让人怀念的小琉球老街。这里呢，不但吃的、喝的各种美食应有尽有，就连小琉球当地的手工花球呢，也在这个老街照单全收。这边爱逛街的我呢，实在是忙里偷闲的一大无力啊！我那边就迄一阵胖面安尼，吼，够胖的。沈哥，你看，遐是咱小琉球上有名的手工鱿鱼。哦，遐哦，真紧啊！真很夯的，吼，行。哦，胖公公，公公胖一礼拜胖七天，翁疼某某烧翁烧怕又头脏。妈妈，你杭州鱼杭偌久啊？这三十公里。会使甲你参考一下，我食者。啊，我一看卖，你干一个无？我来跟你讲，这个秀清妈妈说，种瓜得瓜，种豆得豆。如果想要吃到又香又甜的烤鱿鱼，就要自己烤自己卷才会珍贵。呵呵，我一定每两三下就搞定他的。我阿姐行到偌久才会使？快一刀啊！哦，安尼行没行到当时？这边都有喷灯的体，那用喷灯我上内行啊。哎，毛红黑上紧，用这豆豆啊行。他袂一刀遐热，青筋遐袂使。秀清妈妈说的，一定要用小火，火如果太大的话呢，鱿鱼的表面会给它烧焦，而里面呢却还没有熟透，要一直等到鱿鱼的表皮吼、白色薄膜部分脱落，我们的烤鱿鱼才算大功告成啦。啊，过来咧，我今仔称了，还是手刀，还是手刀。啊，伫只较幼咧，对不对？所以好东西就要跟好朋友分享。老爷，我在小琉球的烤鱿鱼初体验也算是圆满完成的。沈哥，你的技术真好，更毅力的知名度，来开一家，你来卡，我来陪，稳到啦。有你的头啊！来钓鱼啊！阿强说，我们要找的海鲜餐厅就位在老街的闹区。为了完成这次的任务，我们都加紧脚步，赶快找到那位海产达人才行。哦，你在这边上哦？安刚，哪行的？阿姐，大佬啊！阿姐，杨哥，你阿姐当时上的店？哦，我真正的店。哦，您亲戚就是那个对遐做内行的呢？嘿，对。哇、哦，你人是谁？哦，我来甲叫，志祥大爷啊！你看什么人来啊？志祥你好。我就是宝岛宴带阮团队来遮要钓鱼啦。啊，遮鱼啊拢对遐来的。遮拢阮在地，我甲你介绍一下好。哎呦，好啊。这是红干，我遮咧。在地咧就叫山凤，红色的鱼啊，这叫赤山，赤山啊，这算是阮当地算袂歹的鱼啊，高级鱼啊，就叫。这千里恁就较知。啊，英哥嘛，吼，英哥啊，阿哥。啊，这个这位就是清点臭肚，清点臭肚。哇，你看清点臭肚，水加咧啊！我今日要来找你，就是我家阿翔哦，打一下我钓到一个迷你雷啊，找到两三斤然后就把回归大海，啊就想讲哦，啊看有水什么所在，我感觉钓到较粗的，无像这一点臭度安尼。你真哦，要钓这回流性的大鱼，可能今下无钓时。今麦才无钓时，我爱往垦丁的方面。垦丁一边，肯定。为了找出魔兽战场里面的巨霸目标鱼，老友我再度一试垦丁海域，并且呢找来了三毛大军南下协助，希望能够把我们的麒麟妖怪鱼一次给它 KO 掉。宝贝哦，上来，上来，姚叔，阿顺你听好，你听好，不要，我追，
看，怎么会这样？Wilson 救渔法。一边来，等他骨架的脚脚。啊，我有啊，我天呀！我还有。我追，我追，我追！你来好干嘞！你那应该没动了。来来，追了追了！我才刚刚抵达钓场，屁股都还没有坐热呢，没有想到就鱼讯临门了。看来今天肯定的怪物们也是个个蠢蠢欲动，抵挡不了我们必杀的诱惑哦！钓，我，钓喊呢？我把地方啊，好，对，干嘛？去去去！哎，正刚呀，也正刚呗。快！我领正康，正康，正康，今年就是，不是那个，那啥？吴刚啊！哦，你看，我们在收的时候，刚开始收的时候很顺利，收大概回捡了大概100多米左右，啊，但是那一只竿子突然就停住了，就没有办法再收。我在判断那只可能是大红鱼，或者是青鼻鲷。你别来了。干那骨架的脚脚，啊有啊有啊！我还有，规定的骨架的脚起啊哦！哦，惊死人！哦，你看那边的，哦，大骨架啊！不过，人家你也看麦，海面上如果是动这种水花吼，我七海刀郎的无敌大水球加神奇小剪跟 Rocky 都一定破洞的啦！哦，规定的。有没有？那边有没有？有，一整群的。哇，这把这钓到，这把钓那都还钓的呀。啊，这把那个蛋，哦，你要快！这把钓，这把钓。哇，好干，干杯！你中了，你中了。加油！什么？中了，中了。啊！我听到警报器的声在响的时阵，我冲过第一个冲过，加迄尾鱼啊！啊，即摆加落，伊敢若当作轻呢？吼，有可能鱼啊是来加无掉，吼，啊是讲甚至有当时啊是鱼啊伊大尾食到的时阵回头起来，啊，咱咧加的时阵加空线，等到淹卡来，像当时啊鱼啊若讲扭到鱼啊，咱的时阵有敢若讲即尾鱼啊较会掉嘛，不一定。我再看嘛，是鱼啊遭到怎么放血？看这样子情况不太妙哦，然后你看看这杆子弯的幅度不大，平爷说收线的拉力也不强，难道说大一号我们错身而过了吗？我，陈哥来了，放枪，要上楼，信号，有信号了，朱家呢？咋地呢？警报器点点叫，我脚底好点啊，我掉，脚不掉。脚波条，哎，好，到呀，哎，鱼眼卡，你要看，规只鱼也咬断过呀，哎呦，看了大兄，对家迄个啥，你甲眼卡夹迄尾鱼仔鱼揢起来时阵，鱼啊，去哦，真正两过，哦，啊，有可能是一尾竹蛇来整。你的石目鱼刚刚我们放的，比你的菜刀切的还整齐。哎呦，这是什么鱼？怎么咬成这样？吼，这大尾吼，最少要20斤的那个竹蛇啊。竹蛇哈，我的刷鱼啊，应该是竹蛇了。你看，怎么会这样？好像刀子切的，到底是碰上什么怪物这么凶残呐？不可能竹蛇啊！对，你看，这边有牙齿的痕迹，你看，这一条哈最少20斤。哎，它被鱼了，鲫鱼，鲫鱼，用破好船，破好船用掰不？掰，哇，这可能是鲫鱼哦。不过既然有不一样的鱼种出现，我们就赶快再放饵下去，想办法把它清出来，一较高下。没菜呢，没菜，准备起来。错呢，错哟，好啊，继续放啊，进来啊，加油！垦丁海域的大鱼也未免太凶狠了吧？一下子嫩打，一下子又牙尖嘴利，把我们的活儿人咬成了半。我看我们还是把线吼挖开搓几撮了，但你再不去有修理哟。没想到我们问答的大鱼按捺不住，现在跑出来活动筋骨了。趁这个难得一见的大好时机，我们赶紧分工合作，准备这次就把它收到擒来。大哥，收脚了呀！收脚了呀！收脚了呀！
刀姐，刀姐 ，hold 住 ，hold 住啊！啊！刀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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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刀姐了！哇哇哇！刀姐来了！到底是什么怪物降临高地啦？大家实在是被他的神出鬼没给打败了。兰克啊，你看看我们的卷线器到现在已经完全卷不动，又让他逃过一劫啦！我顶来刷你大兄，咱进门吼。啊，刚刚降时啊，鱼啊嘛歹起来，阿边啊呢，唔多哇，哎呀，放弃啊，都甲整掉。无啦，一定要想办法甲请起来。阿边想啥物办法？哎呀，也唔起来啊。有啊。你先生。哎呦，哦，你呕吐吐过哦，用垃圾你要收出去。哎，我嘴结膜安尼医生呢，啊，水夹无？啊，我来。啊，我来传，啊，你再来水夹。免啦。咩？咱个家咧武算，家咧武算，哎，好咧，把锁吊关起来，用去叫。有。你是什么灵感之下啦？啊，想出这个方法？这个虹吸原理啊，要把线拉离那个胶原机啊。如何利用篮球来帮助起鱼？因为垦丁海底地形有许多的暗礁。所以呢，很容易碰到大型鱼类来救饵的时候，会有重鱼问答而静止不动的情况发生。如果要使用篮球来让大鱼浮出水面，可以将它们挂在母线上，用遥控船呢将篮球给它带出去，利用篮球的浮力将母线拉高，而大鱼受到浮力的影响呢，也会跟着浮上水面啦。巴格里合作介绍，威尔森救鱼法。OK， 这就是 Wilson，OK。OK， 只要一个边尖，甲边的武线内底。哦，把 Wilson 扣上去。然后 Wilson， 即马跟他流浪呢。哦，流浪。啊，流浪给阮师弟。来个中鱼哦，靠运气了。要起鱼就是要靠技术了，钓来钓算哦。所以说这个成功的几率一半一半。那怎么样增加他起鱼的几率啊？就是要集思广益啊。好像那个船已经拖着那个篮球出去了，已经把鱼啊钓了，短远啊。他们要钓，哎，好，钓好一百米遐尔啊。啊，你啊差不多要搁收差不多钓有150米左右吼，会处理安尼。就那个角度把它从反方向把它拖出去就对了。我们不但要利用浮球将母线往上拉，还要让遥控船跑到每个方向，用反作用力将大鱼给请出洞。光是左右反复的测试，现在已经一个小时过去了，这实在是一件很耗时间和体力的大工程呢。现在怎么样？现在再来一次，你还在哦？还在屌你哦？我底下是快。我还没有办法上来，还再重放一次。呀，哦哦，很累呢 ，over and over again。没办法，因为如果说这一只鱼是那种千载难逢的一只大鱼，又是好鱼的话，千万千万就是，不要放弃。啊，多来几次没有关系，一定要把几下，不然把它剪断，然后弄的就对海洋啊，或者对士气啊，都是很有很大的这个影响。因为刚刚试了很多次，大鱼呢还是在礁石边静止不动，所以我们决定让遥控船换个方向，试试用不同的角度来拉拉看，到底我们的威尔森能不能把大鱼给请上来。现在导演我对这条深海巨物实在是越来越好奇，充满期待了。Go！三天三夜哦，炸火箭筒哦，哇哇哇，感觉到这个让人振奋的消息，我的精神都来了！拉！起来！等了那么久，终于有机会可以见识到这位神秘的贵客，实在是有够赞呐！拉不掉啊，这个鱼啊，在这边拉锯啊！我们船要拖着它走，然后把船拖走。几乎已经把鱼快要请上来了，但是。
因为他的鳄鱼可能真的是太大了啦，而且他也可能很聪明啦，所以我们请出他一段时间，我们快速反应就赶快再收线，一直收一直收。但是吼，因为他的重量真的是蛮重的，所以他又被他潜回去礁岩底下了。现在船跟那个威尔森都已经分开了，现在就要靠那个篮球的浮力把它拖出来。另外一头啊，拉回来，到五十公尺了。好不容易解决了困境，现在呢又因为那条高贵的大鱼问答而士气大减。不过钓鱼的活动不就是一场钓鱼人和鱼斗智慧的表现吗？而我在心急如焚，也只能等待啦。鸡巴两颗，两颗威尔鱼，威尔干，威尔干哪子威尔？两颗威尔干，我睡不着你，三天三夜。威尔干，两颗威尔森。OK。看来大家对于今天碰上的神秘巨物都抱着势在必得的决心，无论经过多少时间的奋战，我到最后一刻绝不肯轻言放弃。只要能够把这巨无霸的深海悍将给他请上来，就算花再多的时间等待都是值得的。好了，抓紧！哇，威尔森哦，到底太平洋了啦！准几辆？有啊，一个烤的，你安尼。他那开去，我那去耍，两颗也没办法。如果说今天是如果用三颗的话呢，应该也没有办法，也有点豆坎啦。豆坎，所以插豆里白吼，那这样子往内拉的话，没有办法。而且它是非常大了，一架一架直接就拖了。哎，这个已经尽力了啦。对了，对了，对了。这个我们就把它留着，哇，又多了一个法宝。这种方法吼是很好了，但是吼还有改良的空间呢，我们会继续针对这方面哦，用不同的材料或方法继续把它改良啦。这是不得已的时候，我们只好要放弃它了。多菜呢啊！伊一般大鱼啊，无甲起来，唔知啥物，唔知啥物鱼呢？我迄个可能是迄个海鸡母啊啦，就是咱学名叫做青鼻雕啦，转动嘛。大家听起来，迄种有可能就是了，你讲个回链雕，回链。啊，回链有遐大个噶？有，那有可能。我咧钓拢安尼尔呢？有啦有啦，有迄种二十外、三十。啊，对啊，有，你唔带阮来去看下？哦，我带你来看。真的哦。真的。好 ，OK。好。好，啊，咱就找时间，咱就出发了。好，东海岸。哦，东海岸 ，Let's go， 耶！如果回来我们熟悉的那个古战场啊，你有看那个洞口有没有核人隧道？没错，这就是我们的一级战场。顶盖吼，我跟东海岸的长线队啊，一起在这边创造了辉煌的记录，打那个无敌大前慢啊，深海巨怪从那个海里面400多米的地方给他请回来。最重要一件事情就是很多长线队呢，以后春笋将陆陆续续都组织起来了。阿帅哥为了延续这一波的这个高潮呢，这次特地呢又回到我们这个核人海滩，希望呢我借由我们所有这个老战友们呢，看看是不是能够再把深海里面的巨怪呢再把他请上来。哦，我的到底的后边拢在准备啊 ，stand by 啊！为了找出神出鬼没的麒麟妖怪鱼，三毛这次找的团队呢，也是我们东海岸战将级的大人物，像是胡歌兄弟党、创意延伸钓高手陈哥，还有轰动钓界天下第一杆的代言人阿奇，都是我们这次任务中不可或缺的高手哦。大哥，嘿，我知道你今晚要来哈、哦，我特别传你。秘密武器，整个我嘛有哦，我炸火箭筒哦。哎，唔通啦，用棒诶啊！你用炸火箭筒、哦？新的武器的哦，我也有带。你也有带？哦，真的、哦？真的。好，观众拭目以待。啊，我们小老虎都有，都有，都有。我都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哥，哎，你要找潮水小号呢？对啊，一群大怪物啦！看众家高手都给起宽边边，准备要来和东海岸的花莲妖怪鱼拼个输赢。老友不赶快想点办法，搞条大的怎么可以呢？让哥啊，看我诶，这就是我今日准备吼弯道的提示头啊。啊，我三门钩子啊，用5两的配重哦。这是铸铁的，这个下到水里面会分解，所以这是很环保。啊，我的特色在哪里呢？在我们这个海鲜料理店的这个叫炒三鲜，好不好？小馆，
白蜥哦，秋刀鱼，吼吼，人讲吼，把那硬硬摆到柜桌顶买只家己拣。这两个吼，唔来加我就无法度啊。这道炒三鲜在我们垦丁海域被牛港大军咬得病病掉，没有道理来到我们东海岸都失好咯。为了找出我们的花莲妖怪鱼，神奈我这次一定要他拼下去 ，Short Time。那个，咱今日来个听吼，咱这属于咱花莲海域一级战区哈，没错，哎，这个所在拢有大雾出没，所以咱的格式哈一定要改变。啊，咱顶边咱有介绍过哈，对，我们上次是用这个，对，五连钩，五连钩，五连钩。我曾经在河中海域哈，钓一尾大鱼，结果为了那个中登起，所以证明说它还是不是很保险的。对对对，今日穿一块较硬的物件，就是咱的歪啊。哦，那么粗哦！对，就是有备而来了。对对对，那只要你听起来，我们东海岸的怪物实在是够恐怖的啦！人家你要看卖了，陈哥哥他们用的格子都可以钓鲨鱼了呢。低钩一样，一样。最重要就是低钩。低钩，我知。对这边。对，好，一样哈。然后给它出来。塞从嘴巴出来。哎，然后向朝后啊包起来。对，这个一样。啊，那不是不是，陈哥那个不是。哦，不是。第二钩就无同啊哈。第二钩咱较早为仓的时代来对嘛，对啊，咱即马这第二钩无同款吼，直接为卡只片钩来就会使。哦，这个是比较简单的钩法，哦，直接打穿，打穿，哦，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可以，没有包在里面的，看不到，不用。鱼一吃的时候一样，钩尖露出来就会勾住。哦，钩尖也露出来。那第三钩也是一样。三钩就好了。对，较用的物件吼，其实三钩都够。三钩都够。哦，一样穿出来。哦，这个勾尖是都是往后。对对对。还起码对头架嘛。丢，靠不了。丢。哦，这是为了挑战七连妖怪鱼，大家真的是有准备哦。你看看陈哥哥的五连钩，看起来就真用哦。输人不输阵，我来看看三毛这一次到底用什么秘密武器。你要看恁到底呢？假死安尼，爬到偌粗嘞？伊讲伊五连钩吼，伊讲对无啥信心，顶界捌一个闹交去，啊，结果吼痛定思痛，然后呢含着眼泪吼，然后就是研发了这个叫做绝地大法公钓组了。你也看嘛，啊你看伊个狗啊啦，哦，啊你也死啦，你也看，人有准备哦，啊你嘞？有。一只三钩尔，我一条尔，我四钩搁两条。真正是对，我睇我看卖。哦，这哦。对。哎呦，收人用一条，用甲两条。哦，你这哦都团结力量大哦。对啊，对啊。你卖惊呢？喜欢钓这个长线的人哦，都会去研究一些装备啦，包括说他的重你的警报器啦，或者是说。新的延绳钓跟新的放长线的那个钓组啦，或者是它的那个就方法都会不一样嘛。它不但可以增加那个重鱼的那个肌力嘛，对不对？然后你放起来又很轻松。这边那钩啊，我钩无同款的，你有你看。哦啊，你钩看咩啊？塔口，塔口吼，塔口是钓海。棒等什么？万能饵。万能饵。对啊。教阮教大棍，然后万能饵。对啊对啊对啊。哦，了解。啊，这个较润，较未消。未消哩，对啊，冻啊天坑都会使。三毛的钩法呢，是将第一门钩子钩在章鱼右侧的头上，辅助钩呢再钩住章鱼右边的脚。特别注意的是，钩尖吼要给它露出来啊，而左侧则是用第二门钩子比照办理，这样呢，鱼不管从哪个角度救饵，都逃不出我们的手掌心啦。耶，三个饵，好，你好，你好，快，哇，哇哇哇，这，哎呦，哦，好好嘞，哟呼。赶快进来哦！干部，哇哇哇！这，哎呦！哦，好嘞，哟吼！这帝王，这帝王啊！这帝王 ，Oh my god！ 帝王，金条呀，鹿角大。
啊，细啊，细细。准备哦，可以再放松，再放松，放放眼，看看有没有大好补救。唱康啊，唱康啊。哦，不是不是，进来进来进来。王总，你看看何人海的怪物太吓人了吧？你看他一下子走，一下子又把我们修理的是手忙脚乱呐。哇，好屌！好屌屌！可能恁绑架几下也可能打卡粗，他打卡粗。嗯，他可是一般如果胶原大，如果有洞的话。大石斑，大石斑比较几率比较大。实在是有够伤脑筋的呢。虽然说不会挂底就钓不到鱼，可是呢，每次大鱼通通都给我出这一招，要想办法取鱼也是一件麻烦的事了。刚看这可能我都起来了，啊，鱼鲜了，鱼鲜，啊，对对对，我们就赶快换饵了，要不然这样耗也不是办法。那这个先可以等了。好，那我们这个先又钓了，哦，该换饵了。因为今天的天气以及流水很好，如果花费太多的时间和问答的鱼比耐心，就可能错过鱼群大出的黄金时刻。所以呢，我们只好舍弃这一条怪物，赶快再换新的饵，抢时间钓喽！乘客等来哦，大母，我米啊！哈哈啊！哈哈，鸡毛啦，好轻哦！是啊，抓到这钓对了。哎呀，好美哦！漂亮啊，好漂亮啊！哎，正吃呢。对啊，这还没有长大嘛，哈。对啊。哦，刚刚小小的就生下来。哎呀，小贝兰放灵了，有个笑死了。啊，要不要给它放回去？当然了。放三只哈。好可爱啊！哦，小 baby。没想到今天再战东海岸，又再度找到一位小钱鳗啦。不过像这种体型的小 baby， 我们钓鱼人哦，可是要谨记哦，小鱼母鱼请放生，大鱼留影不留鱼，赶快让它回去大海的怀抱喽！哦，钓鱼啊！呼，三哥，钓鱼啊！快！三只三毛，钓鱼啊！安喏，哦来，哦。哦钓哦！哇，我钓，这门真的是有够重的啦！照我估计，最少应该有20斤喽。好难给啊，花莲的大鱼准备要给它出现啦，应该差不多了吧？快点，阿伟吼，那就放龟壁啊。沙发，这个大鱼如果是我的杆子拉到的话，可能有的拼喽！水无人客啊，这咱这河人海岸呢，真的是。怪物出没，怪物出没哈！哦，啊，你今天放几门？放背门。背门，好几门？好几门。后边够好有看，后面还有好戏看哦。有。这个算先头部队哦，这个要很小心，你看那个牙齿，玻璃。Oh my god！就在大伙忙碌的过程中，时间不知不觉已经来到了晚上7点，而我们等待已久的鱼讯也就跟上6点半这波流水同时临门了。可惜线没有拉断，可是它鱼不大了，有没有？嘿，有没有感觉？嘿，有了，这一离开我刚刚在那边感觉好久了。嘿，有没有？有哈、哦。嘿，咻，哇，来。哇，太棒了！因为夜晚礁岩附近的大雾会靠近岸边觅食，所以左边的杆子抱起一直响个不停，因为刚刚有了好几个空包弹，希望这次能够给它 hold 住，不要再落空了。走好了，好拉断好。现在用意就是把那个砖头有没有分开，那个舍弃线分开。三毛折断了舍弃线之后，就开始准备把上我的大鱼给它拉回来。来，我期待了那么久，拜托你们这些花莲的怪物，不要再给我放鸽子了哈！不掉掉哦，这个鱼卡住了。因为在起鱼的时候发现收线很不顺，三毛判断呢，应该是刚刚舍弃线还没有扯掉。只要换方式再试试看，希望大鱼不要因此而跑掉了，那呢吼都白忙一场喽。现在是一个怎么去解决状况？我们刚刚已经拉掉扯，别的那个另外4只钩子可能有一只勾到那个胶原，或者是说挂网啊。哦。所以你中的那条鱼不大，不大没有办法把那钩子带上。啊，如果是中的鱼够大的话，它。一挣扎就请给啊，所以说其他因为那些
棒果门嘛，要归白。像这种原始架，如果其他钩子勾到那个礁岩啊，就是那个 logo 啊，对，或者是网子过网子也是会这样。对啊，所以中鱼的几率多，风险也大，风险很大，对。谁修够可惜啦，没有想到三猫的团结力量大，现在却因为勾到礁岩而没有办法顺利起鱼，还有没有救？已经脱离，可是你不知道还在不在。哦，你那两只囡仔嘛，这种多啊嘛，不啥感觉吼。来定啊，我们就看看运气了。哇，够屌的！啊，阿坤哥啊，已经拉到边边了嘞，会不会是勾到那个网子？可以吗？有想，好像勾到那个网。啊，咱头前有一个什么迄个，好像有人帮忙啊！看来这门钩子刚刚已经勾到岸边网子，大鱼呢是救不回来了。现在我们也只好选择放弃，赶快重新放新的饵下去。等明天一早的流水时间到，今天晚上虽然一直有鱼讯传来，不过因为视线不佳，起鱼的程度困难，而没有什么战绩。不过这些人可没有因此而放弃希望。一到天色稍亮，陈哥哥呢就准备必杀武器，要来对付东海岸的怪物了。那讲这陈哥哥真正有心，谢谢您，Thank you， 好。啊！你宴会啊！你准备咧帮你知影讲今仔日霸面钓的就对啦。哥，啊，是啦，这是咱吼延绳钓的秘密武器，创意延绳钓。一般咱咧延绳钓，拢是用咱的遥控船，直接把咱的鱼拖出去。对啊。哦，因为咱拖出去时阵有一定的危险性。哎。哦，因为咱咧放船的时阵，人无离开哈，啊，船啊开出去，伊的钩啊，无都会搞到咱的人。哦，所以这真危险。哎，咱你嘛设计这个物件哈，咱来说家己哈，弄好了，咱个太来的。哎，哦，咱赶快用来遥控船拖出去。啊，到定点的时阵嘿，这样。对。哦，到定点的时阵哈，你那个饵箱怕亏，可以把我们饵全部拉到我们需要的定点。所以这个安全性非常的高。穿延绳钓的设计和传统放长线不同哦，下的顺序也要特别讲究呢。咱放鱼的时阵吼，那个顺序下才不会打结。哦，看到没？哦，啊，对哦，准那个痛的，痛痛的哈。啊，沉到底下。哎，塞进去。啊，哎，这好像这在放长线那个一样。对，类似哈，一个饵箱。放进去，我连母线都放进去之后哈，那这一个地方我们要用纸把它塞起来，塞起来，它被拉出来。恒哥哥说呢，创意延伸钓法，放饵的时候要按照顺序，最好一直线照顺序给它放饵，才不会造成落水后线组打结的状况发生，而影响了中鱼的时机。咱这短鱼哈，咱的母线。哦，跟它线会比较长。为什么那个大鱼爱母线，其他它等大鱼不像小鱼会群聚那么接近，它大鱼可能距离会比较远一点。哦，所以我们的距离就跟着相对拉远。哦，了解了。哦，那我们这个距离远，那我们方法就跟我们放长线的方式差不多。放对，哦，把这个给细条的处理了。因为我们这个洗卡哈很冷，所以咱就嘛咧大鱼别小怕干，咱就把包起来，比较减少它的失误率。把咱放长线的包啊，一样把它卷起来。大哥，阿你咱就把它准备好啊。前面卡线的啊，我正要开始绑啊。大哥，你这边冲啥？放烟灰啊？啊，不是啦，这是咱的封号啦。哎，咱就嘛吼。不行啊，要把这个拉到引线。哦，掉了就嘣嘣哦。是啦。咱就把这准备好啊！哈，我爱用咱的遥控船来上去。我们的松波号现在已经准备要带着我们创意延伸钓的炮管出发了。荷里阿嘎仔今天风平浪静，天气微微的阴凉，很适合掠食性的鱼来脱甲。就等等看这门炮管送出去之后呢，会带来什么怪家伙回来。
还是有洞。哎，开心啊！耶！你看现在这么杆子凹成这样，而且呢杆身还一直抖，吼吼，这只上坡的肯定是条战斗级的怪物啦，你看看它的拉力超强，我们的牛车人都快要捡不动啦，到底是何方神圣那么厉害，让人期待呢。表弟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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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正看他，那他现在就要倒倒住啊。好，来去嘛，上来上上。哎哎，起来吧，快起来哦，起来起来起来，哟呼！实在是有够紧张啦！这位巨无霸不但一直到处乱冲，而且呢三不五时就钻到礁岩里面去，实在是很麻烦的家伙呢。你看看，好不容易刚刚有点起色，现在呢又动也不动了，呵呵，我快要被他打败了。干嘛？阿吉曼怎么办？那个吊带啊，咱先合动的，先动嘞，打好看麦啊，好看麦啊，啊，等等就动动的就好，有必要跟他跟他肩吊的，肩吊就好啊。对对，我们上以前去那个在那个横村那边也是这样，对对对，万一怕别吊带的时阵吼，你都卖差别啊。对啦对啦，先合动。伊嘿，懂啊，伊主编到刷电单吼，哎，伊卖忝啦，对对对，啊搞呀眼，啊个莫鱼啊，伊卖酸啊，对啊对啊，伊都放开。就那种开心呀，特别注意这只。这只要我们就要注意，就是一个人要负责，哦，这两个人负责。好，你们两个哦。好。OK。交给你们喽。好好好。在放长线的过程中，等待已经变成了我们最常做的事。不过也有常常有意想不到的鱼性上门。Lucky 啊，我们东海岸实在是太宽了，我这样跑来跑去，哈哈，很累呢。不会吧？难道说我们的蛇形巨怪又再度出现了吗？兰克啊，你看看这个杆子抖成这样，这怪物一定是悍将级的混角色。准备，准备，准备啊！大哥，大哥！哦，练管！哇！耶！很好哦！是的！阿奇，准备进海王子，准备下水了。我们的海王子阿奇已经出发去浪脚了，准备和这个大鱼怪搏斗。我们大伙儿可得加把劲儿，赶快把这条大鱼给它请上来才可以。过来。很重哦，敢打我？当哦，宝贝啊！加加加！啊哈哈！对，起来啊！哦，就阿内先生，这个棒的，强起来，继续，这个慢慢来，慢慢夸的。这个金丝巨怪实在不是普通难缠的家伙呢，在我们的卷线所换过三棒以后，终于让大鱼就范了。准备好，下面给，下面给，准备，快到了，快到了。就在大家的引颈期盼之中，阿奇终于在浪脚处把我们的魔兽战场里的大怪物给他请上来了。Oh my god！ 耶！就莫看个只大尾回来啦，你有莫拍过无？唔拍甲吹落去！耶 ！Oh my god！ 26斤。你拉的那个情形是怎样？从400米嘛，一直捡，对啊，冲啊！哎，哦，真的是手都很酸。你刚刚是拉到的时候，感觉它是像什么鱼？像石斑。哎，到最后不是石斑。为什么我觉得不是石斑？因为它没有在80米、50米的地方浮上。十八班，会重就会浮上来。我看他就整个就下去。到150米的地方，他要往下钻洞，然后没有卡住嘛，对不对？然后就跟他刀套一下，跟他拔腿，大概30秒就放下，放下，弹上。
来就开始在追了。来，我这次来到了东海岸，经过日夜两天一夜的奋战之后，不但见识到这个魔兽战场中隐藏各式各样的奇天妖怪鱼，像是花样缤纷的小前曼，凶神恶煞的竹梭，而且呢还有这条巨霸的尾链，已经很久没有在放长线的经验中看到这么精彩的钓鱼盛况了，心中不但感到无限的满足，而看到这些钓友对于钓鱼的认真也充满了无限的感动。宝岛鱼很大，炸浩瀚的海洋，鱼种缤纷，令人眼花缭乱。大海虽然无垠，但是资源却是有限。从这次做钓的经验中，让我再一次对台湾海域的生命力充满了信心。只要我们经过长时间的富裕，太平洋海域里的深海巨怪其实一定会比其他国家更让人惊艳。保育的工作不但要从放生小鱼开始，环境的维护也是我们钓鱼人随手带走垃圾就可以完成的任务。爆掉哦！爆掉！哦